这台车是我养车以来第一台从厂家提的新车，一晃4个年头了。我打算好好收拾一下，继续开它跑长途。当时我买这车时是高配的。我来取空调来了，把空调装上。空调也都是原车的，现在也不好使了。马上到夏天了，选一款新颖点的能用住的品牌吧，要不这玩意儿总换呢也费劲。这个伊尔福是行业的老品牌了，10几年前就开始研发生产，品质有保证。有的空调买到手用不了多久，坏了找售后也没人搭理。买空调还得买有保障的老品牌。这个厂址在郑州，占地面积和产能非常霸气，有机会带大家上厂里边参观一下。它还有2500瓦超大制冷，制冷效果特别好。有的空调说的挺好的，买回去了开了半天，驾驶室还贼热。买空调一定要看制冷量大小，而且还得省电。像咱们卡友得长时间使用空调，有的空调耗电量太大，开了3个多小时就打不着车了。用伊尔福呢，开一整晚也没负担。咱们这款伊尔福 T6000 Pro 还带一个非常震撼的功能，就是可以语音声控。在你睡觉的时候如果你爬起来再找遥控器呢，就没有睡意了。咱们卡友能安心的睡会觉那是多么难得的事儿啊！这样你躺在那儿直接喊一声就能开关空调或调到几档，这功能简直太贴心了。地下东西收拾收拾，把车往前挪，得会有这龙门架了，要不然拆装还挺沉的。这老高，看看咱旧机器里边进没进煤。我们这边主要拉煤，从上边往下放煤，很难免就进这个机器里了。你看倒出来这老些煤渣子，这啥好机器不扛这么整啊？冬的时候不使的时候，应该做个套给它套上，这样就避免很多。看我们这司机可利索了，这要搁我可不敢这样式下。棚顶上安装好了，再上驾驶室里边整好了，就可以把电源接上，就能试空调了。我跟着只能打下手，这俩师傅挺有速度的，也就安装2个多小时，连拆再装整完了。这回夏天再热也不怕了。开上我的大货车，一路向远方。小虎，您好，主人。打开空调。好的，已为您打开空调。风速2档。好的，已为您调到2档风速。关闭空调。遵命，已为您关闭空调。我散发着热光，中国它很辽阔，我独自去闯荡，风风火火的忙又忙，我顾不上百乡，有你微笑的城墙面。